迎春四季松，黄连峰。春风轻盈，轻轻吹，月牙规阵四界飞。窈窕的花蕊，香味传千里。大树下饮春茶，小酒作伙来遮坐。热天日头真正艳，不过景致有够水。你看黄昏时，白沙的海平，天红红，沙白白，自然风景无咧卖。秋天来到迎春城，第一到位落山风，寒山搁过岭，带来外乡客。笔落啊，南路莺，听因唱歌上享受。冬夜暗暝，醒稀微，想起先辈的教示，过去的记忆，未来的愿望，化作诗，唱作歌，对着海影来流动。迎春呢，是我出世甲成长的所在，嘛是我的故乡。人讲故乡，就是人的一个原点。不管按到倒位呢，这个原点呢，就亲像一条线，永远拢袂断线。迎春内底的人甲景致，拢是我成长的基地，连接着我对迎春这片土地的情感。所以呢，我就是想要用歌词的形式来表现着我对故乡的爱甲愿望。《迎春四季松》这首诗分作四段，分别以四季的春夏秋冬来表现我对迎春的印象。尤其是秋天的落山风来来到迎春城，这个时阵，笔落啊，南路莺嘛拢总会做伙过来，这种记忆是迎春人足深刻的一个印象。文学地景，看见屏东恒春之美。